今天要弹的这一首歌，它丰富的全部都是 sequence，模仿进行的乐段，就是后面那一小节的乐曲跟前面那一小节的乐曲，只有旋律上的是一样的，而音符音阶上面是完全不一样的。开场是以这种柔和、饱满的声音开场。开始左手会以8度的方式来进行，右手 sequence， 左手加入旋律。左手整个打开，放慢，5度哦。左手是5度，有点口皮的感觉。接下来这一段才是很典型的 sequence 节奏乐谱，在这里可以给大家看一下。这左手改变，这边只有左手的改变。这里跟后面的是 sequence 的节奏。